观众朋友，今日过好无？欢迎收看福起来，我阿明哥刘浩明。观众朋友，过好去看我哋呢传统市场无？其实阿明哥以前在做边的时间，有限的时间啦，哈，有限的时间。我如果过好去看我哋传统市场，因为我哋市场嘅地位，除了可以看到我哋当天人的一啲生活风俗以外，同时嘛，嗰种有一种回到落下嘅感觉。我哋今日有請到位來賓咯，移出的一本葉陽書。咁葉陽書地位其實講伊係葉陽書，但是伊地位呢，除為講葉嘅照片佢講以外，以外幾多幾好看的故事。可是我常常會講，也係一啲相片幾講幾太重嘅散文集。我哋馬上歡迎我哋嘅今日來賓，我哋主編者朱朱來到我現場。朱朱你好。主持人好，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來自高雄的朱佩珍。今日幾感謝來到我哋現場接受我哋嘅訪問啦，但是今日吼，因為這個有一啲葉陽式嘛，吼，然後其實佢會有幾段這個以前嘅葉陽嘅作品啦，嘛有幾段這個喺寫嘅過程裏邊看到幾多故事，但是對署名一件事情，一直有一啲幾大問題嚟講，乜講到島內嘅移民咯，乜講到島內，乜講到移民，移民一般來講，我哋講係移民出國。好，但是講島內做乜有話你的署名？好，我先說一下，其實我不敢稱自己是攝影師，我只能說我是一個影像記錄者，因為我喜歡觀察。對，那像我自己本身，到現在為止，我在台灣我就是住過台北、花蓮、港醫、台南秘魯。那我覺得台灣這個島嶼，它就是有一個很剛好的一個大小。可以讓我們隨時想要去到一個地方去居住的時候，我們就可以很快的到那個地方，而且東部跟西部的風景是完全不一樣的。那我們在那個短暫的居住的時間裡面，就是可能是5年甚至是10年的時間裡面，我們是可以很充分的去體驗當地的一個人文的生活的方式。然後重點是在一段時間之後，我們又會回到自己的出生地。那這樣的一個在島內裡面的一個移居的生活，是可以讓我們隨時回到原本的地方去的。它就不像說是真的去移居到一個地方，然後可能好多年之後我們才能夠回去一次，甚至遇到疫情又回不去這樣子的。那我覺得就是因為剛好台灣這個大小，可以讓我們有這樣的一個機會去做這種微移民的生活體驗。因為你只係講微移民也係一個主題以後，但是你其實佢起碼佢都係講我哋呢傳統市場。當初都想要用傳統市場變成葉陽式的一個主題咯。我後來就是發現，就是傳統市場裡面的攤販，他們的生活的路徑其實就跟這個微移民的很像，對，因為他們有很可能就是，如果你說像100年前或200年前。廟裡面做廟會的時候，就會有很多人從台灣不同的地方去到去到那個廟的地方，然後去販售一些商品。那這個他們所移動的這個路徑啊，其實就是有一點像微移民的概念。他們就是一段時間到了之後，就會到那個廟會的地方去。那其實，在傳統市場裡面，很多的攤販他們也是這樣子的，他們其實是不住在他們所做生意的那個地方，他們有可能是從，像我前一陣子就有遇到那個是住在台南，他的女兒在高雄念書，那他就會去，他就為了要看女兒，好，他每個月會來，就是把家裡的農產特別拿來高雄擺攤一天，他擺攤那一天，他就是同時去幫他的女兒做這個食材上的補給，然後同時在市場裡面做生意。他就是高雄，他住白河，台南、白河、高雄這樣每個月來一次這樣子的。那我覺得這個在每一個攤販和市集朋友的移動的這個過程裡面，它背後都有很多的故事。這個故事其實如果串聯起來，它就是一個台灣一個近代的庶民的一個文化的一個路程這樣子。我哋講一條攤販地位其實都唔係本地人咯，就是跟他聊天啊。對對對，像我在那個跳蚤市場，以前高雄的跳蚤市場還在那個石泉路跟那個中華路那邊的時候，它是路邊的，就有一個阿伯，他是專門賣那個100年的留聲機，他每一台留聲機都很貴，
那他就是固定，他就是礼拜4他就从台中下台南，然后礼拜5他在台南收货，然后礼拜6他就来到高雄摆摊。那他很有趣，他的东西都很贵，而且都真的是都很稀有的，有些虫胶啊，甚至那个唱针是竹科的那种的。他很有趣，就是每一个人问他什么，他都有问必答，然后每一台他都操作给你看，但是他从来没有卖出去过，因为太贵了，就是没有人会在路边，尤其是10几年前，不会有人在路边花3万块跟你买一台，现在有可能啦，但是也不可能是在路边的。那可是你从来没有在他的脸上看到他的那个不耐烦，反正他所有东西就是有问必答。那等到他礼拜6，这个高雄这边生意做完了，他又回台南、回台中，然后下个礼拜再继续下来。那像这个阿伯，我最近就听说他后来就住在高雄了，对，然后甚至现在还有在那个跳蚤市场里面在卖东西，对。那我觉得像他们是非常乐在这样的一个移动的一个过程里面，那所以我会觉得说，那个移动的过程其实背后其实有很多的故事是可以去探讨啊，所以我看到我就会跟他聊天这样子。那通常做生意的人都会蛮喜欢聊天的，可是也会有遇到一些，他就会问你说，你问这个干嘛？你是哪里派来的？然后对，那个时候你就会觉得说，哦，其实在过去很多的老一辈人的生活里面，还是有一些阴影是会存在他们的心里面，他们会觉得说，你拿个照相机，你是在记录我什么吗？你是要跟谁报告吗？这样子，对，所以其实就是在自己要主动去问呐，对啊，有时候也会让人家也会对你口气不好，你也会遇到很乐意跟你谈的。那你遇到那些很乐意跟你谈的，你都会很感谢他，因为有一些老一辈的故事，他们如果没有讲的话，我们都永远都不会知道。对啊，我们都其实如果有遇到那种很乐意跟你讲的，我都会很愿意去做记录。对，因为真是我看过一本书以后，我发现到讲，原来我真一般来讲，我菜市场地方，我觉得菜不稳的菜天人，但是咱来讲以后，我都发现到讲，吼，我哋有时买个办的係玩慢人，譬如話印度嚟講法，係要買個東西，要做條關人，吼，佢譬如講，其實你可能係貴人行過來，到女仆嘅嚟買，可是我唔睇下，頭都要講到講，有時候我擺一台相機，好去翕相嘛，就是講，嗰時我有一位一定樣式。當初係你這個本地都學入樣啊，還是講你這個後來人學嘅呢？沒有，因為應該是說家裡我小的時候，我爸爸很喜歡拍照。我現在最常用的2台相機，就是他以前買的，大概都50年的。那他拍完之後，那個年代我們都是拍正片，那正片他就會上那個幻燈片，然後在家裡面有時候禮拜6、禮拜天的時候，晚上的時候，我爸爸就會把那個幻燈機打開，然後就放那個幻燈片。咔嚓咔嚓。對，幻燈片，那個幻燈機現在在我家還可以用，對。但是那個時候，當然我也覺得說，後來長大在看的時候，在想一件事情，就是說啊，好像爺爺奶奶都沒有跟我們出去玩過，然後那個影像裡面都只有我們家4個人這樣子的。然後後來到我離開高雄去台北工作，我一直記得家裡面有一個藍色的一個防潮箱，其實那個完全沒有防潮功能的防潮箱。然後經過搬家的時候，我都有提醒我媽媽說，那個不要丟。對，我當時我也沒有想要去拍啦，我只是覺得那個應該是可以留下來的東西這樣子。然後一直到我回來高雄之後，就是有一天齊柏林，就是空拍大師齊柏林，他的相機偶爾會寄到高雄給一個老師傅修。那有一天他來高雄拍攝完工作之後，他就跟我說：“走，我帶你去那間相機館看一下。”他說他沒有見過那個維修的老闆，他每次都是記下來這樣子。我就說，剛好那一間我也認識這樣子的，然後我們就去了之後，跟那個修相機的師傅聊完之後，他就說你應該要把相機拿來讓我看一下這樣子的。然後就也在齊柏林的推波助瀾之下，我就拿去修完我就開始拍。對，那開始拍的時候發現，好像沒有那麼沒有想象中的難吶。對，但是後來還是有一些專業的東西需要去做學習，這樣子。對。
嗰时一台对爸爸留下来的相机嘛，开启的爱人猪猪伊的nhập洋的一条路，但是nhập洋那条路地方，伊唔单止翕到爱人当地的风景，其实嘛会谈到几多几好谈的故事。休息下，我哋海滩嘛会嗰度过精彩故事哦。翻过来，福起来嘅。上个节目我哋来自高雄岛内美移民，也为入洋式嘅影像记录者，我哋咧朱皮珍猪猪来到现场，同人分享讲，当初伊做乜会开始学习我哋咧入洋。嗰时其实也为入洋式地方吼，其实唔单止讲有几多嘅相片，同埋几多几好看嘅故事啦。嗰时头当我开始同我讲，其实也唔多像入洋式，因为入洋式地方有时节係以可能讲相片为主题，好，然后也讲可能有的人连题目都冇得写，好，你写伊的英文诗哈，看唔上的，但是你讲书都也为相片的伊的算是内容，但是一篇鬼题片地方有写几多的故事，嗰种我在想讲，其实唔算入洋式，也算伊的散文集。好，伊个神快记录个散文集，只是讲伊也要相片翕要过讲，吼，然后伊呢嘛过太早，甲要不要按照故事里面，各种我同人的算是观众朋友来分享的吧？你想要替你分享某个地方？可能是台东成功镇吧。对，因为成功镇那个地方早期是因为我的姨丈在那边当医生。那我几乎就是从国小到高中这段期间的暑假，我们都要去那边过暑假。那个时候的南回公路没有像这样子，现在这样像高速公路一样。以前的南回公路是一边它就是断崖，对。那常常有的时候会因为下雨，我们的这个客运只能开到台东市，然后我姨丈会再叫那个小轿车私家车。再出来接我们，那一段路一趟去的话，大概都要7、8个小时。对，那个地方对我来讲，其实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它也算是我的小时候很重要的一个生活的地方，这样子。对，后来我长大之后，我自己可以开车了，我就会常常回去看那个地方，然后去看那个房子，去想以前在那边生活的那个状况，所以我当时也在成功渔港拍了很多的照片。那因为我们小时候去的时候，我的阿姨她都不准我们小孩子离开那个家里面，她觉得那个都市来的小孩很容易就被骗走这样子，所以我们也很少去渔港看什么拍卖啊，很少，我们都是长大之后才知道原来有那个地方可以看这样子。所以后来我自己可以去旅行的时候，我就会去拍，对，就会去看，然后也慢慢跟那些用自己长大之后的方式去认识了一些在地人这样子，对。然后像后来也因为出了这本书之后，回到姨丈的房子去跟在地人分享我以前在这边看到的这个成功渔港这样子，我觉得那个是一个比较特别的一个从来都没有想过啦，因为从来没有想过说有一天会带着这本书回到那个地方去这样子，对。都在提起屋嘅地方，因为同我讲话，人家阿姨其实唔希望行出去嘛。可是提起屋嘅地方的名义是公用的身份因为你可能以安东人如果点呢？应该是说我们在去到台东去到那个地方的时候，大人都会安排很多行程，我们就会去太鲁阁啊，去干嘛。但是回来到这个成功这个地方就是一个住的地方，就回来之后我们就只能在家里面。那当然就是因为姨丈是医生嘛，所以基本上我们有吃的比较好啦哈。对，就是去的话就是都是吃当地的龙虾，那个时候还有很多的野生龙虾，都是吃的很好。那个房子很特别的是，天气好的时候，2楼的阳台是可以看到绿岛的，是非常清楚的。所以我们有时候没有事的时候，我们就是在2楼的天台上面就是烤肉，然后就是看风景这样子。那但是更多的时间是就是以那个地方为一个居住地中心点，那我们可能就是往北或往南
去旅行这样子。其实咧成功镇来讲的话，迄个样的伊个风景啊，嗰种比方啦，人以前迄个高雄市的话，伊算是伊个落寞嘅伊个渔港，还是讲其实，因为其实成功算是。我哋东埔来讲，过太伊个渔港啊，吼，可是伊个其实个成功镇迄个样的伊个情形咯。它其实是整个东海岸最大的一个渔港，对，一个渔港。然后甚至它就是从花莲丰滨以南到台东以北，好的渔获都会送到那边去。那边主要就是捕鬼头刀，对。那鬼头刀每一年它的外销加工的营业额可以超过2亿新台币。现在应该是更高，对。然后它那边还有很多很特别的农作物，包括那个释迦，大木释迦，然后还有就是那个瓦伦西亚一种很特别的柳丁，还有就是棘橙，这些东西全部都是只有台东才有的。那它是一个它算是一个比较有山有海，然后也有平原的地方，所以它等于是一个条件非常好的一个可以农作又有海洋资源的一个很富有的一个港口这样子，对。哦，可是其实这是些，人咧木纹外面咧，其实蛮唔所以的落寞写唔少的咧。对，它是一个早期它是一个日本人的房子，对，然后算是当时的成功镇日本时代的时候管理成功镇最高职位的那一位长官的房子，这样子是日本房子，是很传统的日本房子。那后来因为我姨丈过世之后，我阿姨也搬回高雄，那我阿姨就把这个房子就是转由给隔壁的教会来做经营。那这几年就是有在地的青年回到这个成功镇，然后他们也跟文化部申请了一笔老屋维修的费用，把这个老屋日本老屋的样子重新整修出来。然后那个整修出来的时候，我看到的时候我真的也吓一跳，因为我看到的时候它不是一个老屋，它是一个因为必须要因应着生活的需要而做了很多加盖的房子，但是他们到最后把它复原的时候，我记得我那个时候在那个日本房子里面，我还会跟他们说啊，这里就是以前我们睡觉的地方，然后这个就是厕所，然后这边是我姨丈的，就是医生馆，然后这边什么什么什么，他们也听，他们也会尽可能的去问我说，那这个地方以前是干嘛的？我说哦，那以前这个地方就是我们午睡的时候的地方，这样子，对。等于你讲，其实除了你要遗传哈阿姨以外啦，你算是技术提个迄个追求的人。也没有啦，也没有，对，就是我的姨丈的孩子们，当然也是在那边出生的，对。咁东埔以外，除了讲台东嘅成功以外，你对东埔或其他地方，你感覺到佢有感情嘅，冇講佢有印象啊？像以前我住在花蓮，我曾經在海洋公園工作過。那個時候我會去吉安它很特別的，就是它有一個野菜市集。对，不過那個時候很可惜，那時候我還沒有開始去做影像的記錄。對，那這個野菜市集的話，就是都是部落的媽媽們或者是阿嬤們，他們早上可能就是摘採他們部落裡面的新鮮的野菜出來，這樣子會去跟大家做分享。這個如果我是念花蓮東華大學的學生，應該都會知道那個吉安黃昏市場早上是有一個野菜部落、野菜市集的，对。可是其实，那在东埔嘅部分哦，其实有幾多幾講嘅地方，唔單止講也要體力嗰一講吼，其實咩當地嘅風俗民俗嘅話，其實我哋冇感覺到幾貼皮嘅地方。咁從這個呢，一方面旅行，一方面入洋，一方面咪記錄很多嘅故事。你即係講移民講，譬如講台灣來講，話移民佢一經驗有幾多嘅外來嘅移民，唔單止講喺新住民嚇加來嘅。來遐工作嘅，咁其實伊嘛係一種移民，吼，嘛算一種移民啊，吼，因為可能過幾年，吼，伊還是回去，吼，除非講加入來嘅，伊路邊把台灣變成伊個另外一個國家嘅，咁像一條入洋嘅一個過程裡邊，你會有注意到一條無同樣嘅一個族群嘅人嗎？像其實在台北的晴光市場旁邊，其實晴光市場是台北一個很有名的一個市場，對。那它旁邊就是靠近外圍道路那邊有一個叫做金萬萬民店城。其實早期它並不是移工聚集的地方，對，但是它現在已經是就是主要都是菲律賓移工
他们在放假的时候会去的地方。那主要是因为旁边有一个天主教堂，那菲律宾人大部分都是天主教徒嘛，对。那有一次我去的时候，就刚好遇到那个圣枝主日，圣枝主日就是那天教堂都会发橄榄枝这样子，对。然后我刚好经过，然后就看到大家很开心在那边做礼拜，结束之后，我就拍照这样，然后就有一位这个菲律宾移工看到我在拍照，我觉得他们很特别，就是他们都会很反应都很自然。他看到你拿相机，他就开始摆 pose 啊，这跟我去印尼遇到的那个也是一样的，就是你问他可不可以拍照，他们就是马上摆 pose 这样。然后拍完之后，就有一个女孩子，她就用英文跟我讲了，但她就说今天是圣枝主日，这一根那个橄榄枝送给你这样子。然后因为我自己也是天主教徒，所以我就自己就当下会感觉就是说，其实他对我们。很多的移工在台湾，其实他对我们真的都像当自己人一样。可是事实上，我们可能也要去想一下，我们有没有这样子在对待这些移工这样子。对。那刚刚提到那个金万名店城，它现在很特别的，就是它里面卖的全部都是东南亚的小吃，当然是以菲律宾为主。可是其实菲律宾、印尼、越南他们的料理其实都是差不多的。所以我那个时候走上去的时候，我好像是唯一的本国人，可是他们完全没有用一个很奇特的眼光在看你，就是都把你当是一样的人这样子的。然后我在那边看啊，就是在想要去找那个之前在印尼吃到的一些那个料理，但是因为他那边还是比较少，对，所以就是没有找到。但是那个味道就是让我会想到去印尼的一些事情，对。嗰時其實喺我哋台灣嗰度都市地方，我哋如果讀到嗰度移民，還有我哋移民匆匆會涉及下地方，睇嗰地方，如果會感覺到唔單止個味道嚟講嘅話，嗬，唔同嘅聲音嘛講嘅話，如果感覺到嗰種氣到一啲完全冇缺嘅地方，休息下喎，我哋為嗰度過精彩故事哦。翻過來福起來嘅，所以節目來自我哋高雄島內移民嘅影響熟悉者，我哋嘅主編人朱主任喺現場同分享講，而即個睇攝影樣過程地方，而看到乜嘅，同時又談到乜嘅無窮嘅事情。我想請問一下，因為頭有講到講，即個以前有去過印尼，去印尼係以為愛翕相下，還是有拍啲無窮嘅事情？那個時候我們是去做客莊文化交流。其實，在印尼的中爪哇那邊，其實有很多的是客家人，對，尤其我們在我們美濃有很多的印尼嫁過來的印尼媳婦們，他們其實都是客家人這樣。那我們那時候就是去做客莊文化的交流。那個時候我們第一年去的時候，我們帶了台灣的，就是美濃的青少年八音團。去跟他們那邊的甘美朗音樂做交流。那第二年的話，我們就是帶着美濃廣興國小他們親自種的這個木蘭做出來的那個藍染的染劑叫染定，我們帶了染定，然後到印尼去跟他們的蠟染去做交流。其實都是兩邊傳統的文化。對，那像以台灣來講的話，我們過去有很多的藍染，其實也是用化學藥劑去做染布的，對。可是因為隨着環境的改變啊，還有想法的改變，我們開始會把自然的東西找回來。那可是因為印尼他們現在還是處於一個高度開發中的國家，他們需要大量的去生產他們的這個蠟染的布，所以他們還是會用很多的化學的藥劑的這些東西。那所以我們帶着這個植物染的東西去跟他們做交流，一方面也希望就是說他們可以去思考，能不能夠有一些部分我們是回歸到最天然的方式去做，然後同時我們也告訴他們說我們其實是從植物的栽種開始去做的，我覺得那是一個蠻有意義的一個交流。對，其實把我哋台灣嘅客家嘅文化帶過一條嚟做交流，我以為講感覺到係其實啲幾有意思嘅文化傳統啊。但是我想請問你講，
个地方伊哋嘛要讲项目，然后同时咧係對哪一片魚嘅行業？他们都老一辈都还会讲，但是一样跟我们台湾遇到的问题一样，他可能就是第3代或第4代，可能就比较不会讲。那像我们在印尼当地的这个协助我们去做交流的这个大学教授，他其实也是后来才知道自己其实是客家人。对，那当时他的其实应该是说，当时很多从中国去到印尼的客家人，他们大概不外乎就是2个原因，一个就是政治因素，一个可能就是经商的关系。对，那他们去了之后，都会尽可能的，就是融入当地的生活，尽可能不要让自己的身份太过于特殊这样子。对，那其实会讲的还是有，可是一样也是越来越年轻的一辈，他们也是越来越少会讲客家话了。安尼通風同埋等通多，即係譬如講我哋講山口洋，好墾丁，好幾個地方其實咧，算是我哋大規模嘅行業嘅移民，而可能都從頭到講嘅係啲經濟方面去移民。可是其實伊都唔可以隱瞞自己的身份啦，因為伊哋幾時伊哋嘅地方山口洋來講，我把伊哋最大嘅伊啲職業按到25。啊，你講中秋節啦，吼，伊哋講25，吼，其實係伊哋幾大嘅，伊哋算一堂名都地反映嘅經驗。好，嗰種頭都講，佢並唔會盡量融入伊哋嘅時間，給等人的審判，但是盡量唔會講好。還是有一些地方，它比較跟山口洋、那坤甸那邊比較不一樣，就是它那個邊真的是客家人很集中的地方。那像我們去的地方是在中爪哇，它是一個叫巴杜的一個小地方，對。那他们其实就是比较分散，对，他们是比较分散的。然后他们当时比较多，当然也是经商过去的。可是就是因为他们的生活条件越来越好，就像我刚刚讲，就是他们会慢慢的，就是会去把自己的这个身份尽量的去融合当地，对，而且他们的那个传统的那个祭祀祭仪都比较没有那么的明显了，对，可能都是在家里面自己祭拜这样做，比较不会像山口洋他们那边是整个村庄、整个聚落动起来这样子。古时候慢慢的变成讲，其实你这个唔讲，反而唔伫嘅行业，你从头都唔会告诉，吼，嗰種這個伊可能後來冇發現伊嘅吧，伊冇覺得這個係講土生土長嘅印尼人，吼，等於講除非講啊，等你成敗地步，你就發現講，嗰種伊哋有些特別嘅東西，冇落去講特別嘅經驗，希望其實冇唔啲嘅。是。咁從人哋來講嘅話，因為其實貴東啊，等你樣樣寫一本書地步，因為這個有一啲書店嘅嘛，日月書局，咁有想到講，因為其實有出嚟一本書，同時嘛。樣嘅伊啲算是對爸爸傳下來嘅，唔單止講係樣記啦，吼，同時也係一種傳承嘛，講嘛同樣同爸爸做同樣嘅事情，咁你這個嘛可以啲書曲，啊有想到講把兩者做一個結合。有，其實我一直都說我的書局可能不是真的一個書局，它可能就是一個空間，一個去分享生活裡面很多的喜好的一個地方，這樣子，包括閱讀、音樂，那攝影也是這樣子，所以我也希望就是說，透過這個空間，讓對於底片攝影有興趣的年輕朋友有一個可以去接觸的機會。所以我的書店它有提供一個服務，叫做底片相機出租的服務，這樣子。對，那其實應該是這樣講，就是說這幾年很多年輕人，他們其實很快的就投入底片相機攝影的世界裡面，因為其實說真的，現在相機不貴，對。那可是我覺得有的時候我們必須要去回過頭去想，你為什麼要使用底片相機拍攝這件事情？那我會希望就是說，在你先接觸，真的要去投入這件事情之前，你可以先來體驗，去理解一張底片相機，一張底片的攝影，它從裝底片開始，認識相機開始，到去把底片沖出來，到去暗房把照片洗出來，這個過程你能夠體驗到什麼樣的事情？如果你覺得這個過程是你覺得你很喜歡的，你也找到了一個重心，那我覺得我們再把這個心力去投注下去是比較適合的，而不是說一開始哇大家都愛買底片相機，我也來買一台這樣子，然後就我拍完才發現
哇，洗照片要钱，底片好贵啊，什么可以弄成数位档，我可能就底片也不要了。对，因为现在很多的年轻人，他们就是到最后都只拿了那个数位档，然后底片就不要了。那我觉得这个就会变成说，那你当时为什么想要拍底片呢？这个问题就会出现这样。所以我觉得我的书店提供这个底片相机服务，出租这个服务，我也希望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来体验看看，然后我们可以一起来交流，我们为什么要拍底片相机这样子。因为也部分嘛係我最大嘅問題，因為我哋年代係對底片行過來年代啦，因為我對講我哋年代係對底片行到數位，嗰時我就見到，因為講見他生意咧拿數位相機，伊隨時拿出來都可以翕，一翕就仲唔怕，反正係翕快嘅。翕差了，全部刪掉，重拍嘛，好，嗰件的。但是以前冇咁用啊，以前講一啲膠卷遇到錢，攝相片一種有吸煙源，嗰時變成講這個冇辦法想更加咧啊，隨便拿好來翕，隨便拿好來翕，伊啲對嗰一陣哈，嗰時我從我都見話會有啲感覺嚟講，我哋講傳統嘅相機對我來講壓力過大呢，因為聽講每一種相機，每一種相片。都會成本啊，你們都是成本，不像講人家把的手機拿來翕一張相片等於零成本啊，好，然後你好嘅那題寫出來，唔好都反正不用提嘅。但是以前的傳統相機來講嘅話，甚至成本貴太啊，你嘅底片一件36張遇到錢，啊，人家唐龍有的位底片公司又唔會做，又買唔到，然後寫相片寫一張有4元元、5元元，但是對你來講嘅話，一種傳統嘅一種相機，你在翕相嘅時間都係在想嘛。其實我每次對着觀景窗準備要拍攝的那個等待的時間，其實是你會感覺到整個人是很安靜的，就是即便你看到觀景窗裡面的景色是在移動的，或者是說你在一個風景區，或者是你在很吵鬧的傳統市場裡面，其實我發現我每次只要專注着看着那個觀景窗的時候，我會發現全世界好像就只剩下我一個人，那個是很安靜的，那個時刻是很緩慢的，然後看到你想要的畫面的那個瞬間，就趕快把快門按下去。我覺得我是非常享受那個過程的，那個有一點偷窺，有一點偷窺的感覺，然後你會發現都沒有人發現你在幹嘛，可是你卻好像看到了所有全世界的那種感覺。對，我覺得底片攝影有這樣的一個讓人覺得很有魅力的地方，因為你知道你按下去，所有東西都不能重來。對，那再加上一個就是說，其實如果你真的有去拿我們的所謂的機械傳統相機的時候，你會發現它有很多的聲音是非常好聽的，快門的聲音，然後過片的聲音，對，然後手動捲片的聲音，然後打開那個底片蓋的聲音，然後把那個就是把所有東西再給它歸位，它有很多的聲音在那裡面，我覺得那聲音是很迷人的，就像機械手錶一直都是很讓人家很迷人，你會去聽那個噠噠噠噠的聲音。會吵呢，但是你會，但是躺久了都感覺到哦，非常舒服哦。對對對，然後那個快門咔嚓咔嚓那個聲音都完全是跟手機跟數位相機是不一樣的。其實對我來講，反而數位相機我不會用，因為我覺得數位相機很複雜，非常的複雜，界面非常的複雜。對我來講，傳統的機械相機我就是光圈快門，然後底片的 ISO， 然後注意一下室內戶外的光線，就是這樣，然後去調你的光圈這樣子。對，對我來講反而是，我覺得數位相機對我來講反而是複雜的，因為它可能要調的東西更多了。對。你談到這個，同我感覺到，我感覺到講傳統嘅相機其實會幾複雜。好，因為你所講嘅，其實都讓我講東西一簡單，變成而家炒作嘅東西都變成也困難。像數位相機嘅話，其實都全部喺上面啊，都條啊。應該就講好啦，而家全部嘢都有 P 模式，冇得講嗰種 A 模式啊，自動嘅，好吧？那設搞個自動同前光，自動前快門，自動去 getting 入邊一啲光圈的大小。嗰種電個更加而睇我都安尼一見拿我都見去。但是我一次感覺到講，機械嘅東西應該更難吧？但我講也不簡單嘛。對啊，我自己覺得會比較簡單，而且我覺得拍底片相機還有一個很有趣的地方，就是你對於你所拍攝的
的影像是未知的。在它还没有被冲成底片之前，你完全不晓得这张照片是成功还不成功。对，那所以更因为是这样子，所以你会更小心的去思考你所有的在拍摄的那个过程中所有要去注意的事情。你不会很快的去啪这样去拍这样子，而你会更注意自己的每一个步骤，以确保你所拍出来的照片是可以成功的这样子。但是很多时候也是不成功的啦，对。可是当你一旦有一张是成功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哇，好棒哦，对。在节目最买啦，哈，各种人的观众朋友今天看到今天节目的话，你想要买一本书，哪边可以买的？高雄的话就是在日月书局，还有三余书店也买得到，对。然后台中的话有回甘书店也都可以买得到，对。或者是留言给日月书局，我们也可以帮你用邮寄的方式，对。睇伊个规格嘅沙皮地步，其实我哋过去的慢慢的生发，唔单止可以慢慢的去看人家用做事情，慢慢的去翕相，同时嘛去慢慢的去谈骗人的故事。今日我感谢猪猪来现场分享安多安精彩的故事。感謝主持人，感謝觀眾朋友。休息一下喎，等聽下你現場來傾下運通哦。我跟福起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去我哋面書網站，還有到我哋客家電視台 YouTube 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